记录美好生活，美好的生活从读卡开始。来吧，今天来研究这个卡啊，这个是来自山东兄弟的哦。哎呦，这个兄弟还帅气的吴彦祖老师，哎，这兄弟真的太客气了。我这帅气怎么我隐藏的这么深也被你发现了啊？太看得起我了啊，这个兄弟。经常看你维修显卡的视频，不禁手痒。嫌疑够哦，这兄弟读卡了，又是一位读卡的兄弟，又是一位不听劝的兄弟啊！微星万图是2060S 故障开机不显示，求抢救。读卡一时爽，一直读卡一直爽，哎，但是赌输了就痛啊，兄弟！你光知道爽，你也要知道，你要想一下痛的时候也真的痛啊！哎，这个兄弟真的，我一直劝你们不要赌卡，对吧？赌卡风险大。哎，但是这个兄弟他不怕，所以说咱们今天来看一下这个胆大的兄弟到底是能赌赢还是赌输啊？我也有点期待啊，我希望他能赌赢啊！已经好多天没见到有人赌卡赌赢了啊。咱们这个卡的成色还是可以啊，既然是赌的卡，咱们不能草率的拆开啊，先观察一下。咦，如果这个防拆贴是原装的，那么这个兄弟100%是要赌赢的。但是啊，我已经发现这里的问题了。这里都有焊油，这里都有焊油的痕迹，它怎么可能是原拆没拆过的呢？看得到吗，兄弟们？哦，你们看不到，这样子看得到吗？这里有焊油的痕迹啊，我估计这个卡又是那种冒名顶替的，哎，像这种贴啊，你们去那个多多上面搜一下，多得很，这种贴什么牌子的都有。千万不要去相信这种贴啊！最好的方式就是呢，你拆开，让他拍里面的照片，就是拍那个核心的，还有核心背面的，哎，看一下是不是动过的。啊，算了，闲话少说啊，咱们还是来揭晓正确的，咱们来揭晓最终的答案啊！看一下这个兄弟到底是赌输还是赌赢啊？分析那么多，还是直接来实操吧，还是先给他把个脉啊！470、515、457。791，OK 啊，没发现问题。406哦，这也没发现问题啊。既然外围不短路，咱们给它上个电啊。我直接来看电流，我用这个稳压器，用这个稳压器来，哦，用那个稳压电源啊，我用这个稳压电源来给它看一下电流，因为它这个上面还有防拆贴的，我也真的是来看一下，直接开。哦，电流你看，电流都没有，风扇也不转啊。算了，拆开吧。都没有电流啊，这一点电流都没有，这什么意思啊？不应该呀，多少应该有点电流啊。它又没短路，它怎么会没电流呢？算了，还是给它上个机，看一下在机器上面能不能转风扇，因为有时候它那些风扇，它在那个上面不转，但是它在这个上面能转。咱们今天就来揭晓一下啊，兄弟们，不妨你们先猜一下，这个兄弟到底能赌赢还是赌输？兄弟，你看啊，你说那个防拆贴是不是骗你的？里面的螺丝都少了一个，这个卡绝对是拆过的。那防拆贴不要信防拆贴，知道吗？那防拆贴就是忽悠人的。打火，你看，风扇不转，确定了，风扇是不转的。哎呀，我看到这个兄弟，我估计这个兄弟今天又要挨揍啊！其实我真不希望这个兄弟挨揍啊，我希望他能赌赢啊！我也，他吃肉嘛，我也喝口汤嘛。我看到这个螺丝也拆过，后面的防拆贴又是那么新，哎，有一种不好的预感。你看这个卡嘛，看起来又是这么的承受好。算了，哎呀，不管他了，丑媳妇总要见公婆嘛，对吧？咱们到底怎么样的话，还是一起来见识一下啊！看一下这个卡到底最终结果是什么样子。你看后面，微星的卡后面是有那个是贴的有那个绝缘垫的，但是这个卡的绝缘垫已经没有了。反正给我的感觉就是不太妙啊。这个兄弟啊，他一直想看他的，一直想让我给他看一下到底能赌赢还是赌输，催我好几次了。这里核心肯定是动过的，
这些焊油是清理过的，这些焊油的痕迹看到没有？这里还有焊油的痕迹没清理干净。核心是动过的，100%核心是动过的。哎呀，这个兄弟啊，劝不住啊，有些兄弟就是劝不住啊，他非得要赌啊，你没办法呀。这样的卡，其实赌这样的卡真的太危险了，赌这样的卡。咱们先把核心给它擦干净啊，看一下这个核心有没有裂啊。哎呀，这个核心你看这么深的划痕，这核心也是个坏的，核心也是这么压了这么深的划痕，很深的这里，你们可能在镜头上看不出来，这个核心是个裂的，这个很深的这个印子，手指甲都能卡进去，看到没有？这里切了一大块，所以说这个卡100%核心是个坏的，哎，这个兄弟看到了吗？这就是你梦寐以求的赌卡。我看到你这样受伤，我也挺，哎呀，我也挺心痛的呀。这个也是白花花的银子，我也不知道你是多少钱买来的。其实我都不用看了，这个卡100%是个报废卡，因为他把外围做的那么漂亮，还特意给你贴了防拆贴，就是为了告诉你这个卡是没动过的。但实际上呢，这个卡连核心，你看这个核心的颜色，这都是经过高温的颜色。而且这里还是个裂的，还是个坏的，这里已经切了好多下去，这样看得很明显吧？看到没有？核心是个坏的，又动过核心，又是个裂的核心，因为一个显卡的核心是最重要的，然后最重要的部分呢，恰好就是这个晶体部分，但是这个晶体部分是裂的，兄弟。看到这里感觉怎么样？看到没有嘛？这里都是焊油的痕迹，这都是焊油的痕迹。我把它我还是打开看一下背面是个什么样子啊？既然拆都拆了，还是给它背面看一下啊。这个都不用修，100%是个报废卡，我肯定是没什么研究的必要了。这个卡核心是个裂的，而且核心还是高温过的。这个卡已经不用研究了。我就是打开看一下后面到底是个后面看一下被霍霍成什么样子了。哦，这个螺丝也要拆啊！我以为这个螺丝不用拆的。哇！看到没有，兄弟？这些焊油看到没有？它再怎么清理，它也清理不到特别干净啊！这些焊油，看到没有？这些焊油，它虽然清理过，但是也没有说清理的，就是不留痕迹的那种。因为它不管再怎么清理，这个痕迹都有的，除非它是用那个洗板水洗过，然后再用水给它洗过，然后再给它烤干，那样子的话就不会留下痕迹。但是它这个肯定不可能，毕竟是个报废卡。他也不会那样子花心思去弄它。来吧，还是给他打一下主值啊，看一下是不是显存短路还是什么原因啊？哎，虽然说这个卡是个坏卡，但是咱们还是有研究的价值嘛，对吧？就当学技术了嘛。反正这个是外围的12伏是没短路的，外围是不短路的。然后看一下这里，你看。这里我不知道是1伏还是12还是1.8伏啊，反正不是1.8伏就是1伏，因为1.8伏和1伏经常都是挨在一起的，短路的啊，这个是短路的。我靠，这个也是短路的，哎，我的判断没错吧？都不用修它，我都知道这个卡是个报废卡。这个也是12伏的，这个是外围12伏的，外围12伏它是没短路，但是里面就完全已经被霍霍成不成样子了。这个是5伏的，看一下5伏的。5伏的没短路，5伏的短不短路也不重要了，因为这个1.8伏和1伏已经彻底的宣判死刑了，看到没有？好，还有显存看一下是不是短路的。OK， 显存也是个死货，显存的组织只有4，也是个短路的。
哎，这个兄弟，简直是这个卡简直是坏透顶了。这个就叫头顶生疮，脚底灌脓，这个卡真的是坏透顶了。看到没有？这些汗油，它再怎么清理，它这个电容旁边这个卡在缝里面的汗油，它清理不干净的。看到没有？就是经过高温的，这个核心是，要么是核心是报废的，它重新弄过，要么就是直接换了一个报废的核心组成的一张卡。这个东西说不来，不好说。本来以为今天这个视频来拍一个维修这个2060S 的那个维修视频，结果呢，今天又是一个翻车的视频。哎，这兄弟，你是不是看我几天没翻车了，想看我翻车呀，兄弟？2060S， 可惜你这个 S 是个 S， 是个屎，不是个 S。算了，哎，抬走吧。这个1.8短路，一伏短路，显存短路，完全都根本没有任何的价值。这个卡只能去卖个材料啊，卖料板，因为显存短路连显存都没有用，显存都报废了。哎，这兄弟不听劝啊，这兄弟。所以说兄弟们一定要听劝啊！你们作为什么都不懂的人，不要去赌卡。你们赌卡纯粹就是给别人送钱的。你看你碰到这种专业选手，他给你把防晒贴也贴起来，给你把汗油也稍微清理了一下。其实你叫他给你拍里面的照片，完全就能发现这个问题。像核心如果是这样子的，周围有汗油的痕迹，这完全就不要赌了，根本就哪怕它能点亮我都不要。动过核心的，你能点亮都不要买它的，因为如果就算能点亮，如果动过核心，它能修好的话，它肯定就修好了，它不可能卖个残次品的价格。而且我估计卖这个卡的人肯定是个专业人士，你看他后面贴的那个贴嘛，什么电脑，那都是专门弄电脑的人，专业人士。你说你们业余人士去跟专业人士赌，你能赌得赢吗？只有买错的，没有卖错的，兄弟啊，千万要听劝啊！这就没搞头了，哎，算了，反正烧机我也不想给他烧了。1.8短路、显存短路、一伏短路，我们只要有1.8短路或者显存短路都没有价值了。而且这个卡还螺丝也不够，哎，还特意给你弄个防晒贴。所以说大家买这个二手显卡，防晒贴也信不过啊，兄弟们。我就给它装回去了。这个卡本来以为今天能够喝口汤的，我完全想不到啊，万万想不到这个卡竟然，我们看了这么多次赌卡的，没有哪个卡，你看它这个卡啊，看成色，以为今天是要赌赢的，结果扒开一看啊，连底扣都能赔掉这个卡。我也不知道这个兄弟是多少钱买来的，我估计可能买来也不贵啊，买贵了的话真的是就亏死。哎呀，兄弟们，今天又是一翻车的一天呀！哎，连风扇都不转，我是奇了怪了，连风扇都不转。哎，兄弟还说开机不开机，你这个哪里能开机嘛？你这个通电都通不了，还开机？OK， 兄弟们，今天的维修到此结束啊，还没开始就已经结束了。你看这个螺丝也不是螺丝也不匹配，拼凑的，这个螺丝是拼凑的，根本就压不到底。你看，还差这么长一节，这螺丝也不是原配的，都是拼凑起来的。算了，哎，不想吐槽这位兄弟了，这兄弟估计心里也挺难受的，哎，咱们还是不要在他的伤口上撒盐了。OK， 今天的维修到此结束啊，拜拜。哎。